喂，喂，我想上你，你得多给他点儿肯定的回应。Me too。你说什么？我说，我也想上你。池少怎么了？要不要跟我喝一杯？嗯？哎呀，我都干了什么？别看池城一副纨绔样，他可是正经的清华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呢。你没有他的家世背景，好歹得懂点文化吧？在干嘛？在看书呢，啊。怎么没回我？你在干嘛？哎呀！大宝，大宝，哎，你到底有事儿没？有。有事儿你就快说事儿。我想上你。猪，帮我废掉这个流氓吧！出去聊聊。没空。反正车在门口，随你。我发现啊，看房龙的书就像看脑筋急转弯，时不时的反讽、调侃、夸张，真是历史学异端。去哪儿？茶社。
你说，历史那么有戏剧性，为什么会有人喜欢看小说呢？你觉得宗教能垄断真理吗？我觉得吧，一切不宽恕的行为，都源于人性的恐惧。尤其那些德高望重的人更甚，他们会不惜一切代价去迷惑大众，就像尼采所说的“群盲现象”。你觉得呢？别他妈跟我聊这些狗屁东西，咱俩不如聊聊肛门解剖学。今晚有空吗？怎么，这么快就想被我杀？除了今晚，时间地点随你。看来今晚要带月月见父母了。巧了，除了今晚，其他都没有时间。那就请。我不可能让你跑了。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evening. I'm the bilingual artist Nancy. 能听 It's 懂？ my honor to be here with 当然 you. 听得懂。 Thank you for taking the time to attend this summer concert. First of all, let me invite the pianist 死冲什么狗 John to bring us his performance. Let's welcome. 算了，为了复仇大计，免不了要牺牲。音乐会3个小时，他总不能全程这个姿势吧？这样能把他拴在这儿，摸就摸吧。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音乐盛会。对不起，哦，不是，没关系，哎呀，靠，这他妈，我在说什么啊？放尊重点，哪里不尊重你了？乱扒别人裤子叫尊重？我就看看我给你买的内裤你穿了没。
你买了那么多内裤，那么多款，你怎么知道我穿的是不是你买的？你这不是废话吗？哎，你那些内裤都是我亲自买的，什么牌子、款式、布料，都是我一一筛选的。你当我批发市场进货？啊？再帮我吹一次。吹什么？唐人，哦，怎么又要吹啊？我女朋友喜欢。越喜欢，他以前可都嫌这些都是破烂玩意儿。池诚也是，堂堂公子哥，为了一个女人做小伏低，一会管我要这，一会管我要那的，搞了半天都是为了拿去哄女朋友。怎么了？送我女朋友不开心啊？听话，给她吹一个。吹就吹。等会儿你就拿这个走。你干嘛呢？哎，别动，抬头。 Blush appears upon her skin like an autumn sky. When I tell her that our love is like a wish I once had, a lonely world that makes me turn away from it all. She reaches out and takes my hand and makes it all gold. My love has fallen like a winter snow. It covers all 你为什么突然对我这么好？ and brings me home. 你说呢？不知道。就这点觉悟，别当小三了。谁他妈是小三？别碰水。哎，怎么了？拿去哄你女朋友吧，这次我不吃了。我替他谢谢你。